相信每一位喜爱假面骑士的小伙伴都幻想过自己成为假面骑士的样子。那么今天阿峰就来盘点一下那些只要努力，普通人也能变身的假面骑士。第一，空我。想别人空我，首先你得有一颗善良的心，这个太简单了。毕竟阿峰除了善良也没啥优点。第二，就像五代雄介一样，拥有1000种技能，当然这个条件存疑，毕竟下一次怎么看也不想拥有1000种技能的样子。第三点就是守护他人笑容的决心，当然这个不是让你把 smile 挂在嘴边，而是真的发自内心的行动起来。那么只要你做到以下3点，然后天天去找古代遗迹就可以了。不过要千万小心那个倒三角的遗迹会被火星男童给看上的。如果你对变身成主骑没什么执念的话，阿峰也建议你考一个警校，多加锻炼，然后变成一条桑。2. 龙骑，龙骑就真的是随便什么人都能变的了。但是变身后不要忘了和神兽签订契约，这一步相当关键。如果找错了契约兽，就会像火两级那样惨遭火波。不过变身成龙骑的条件虽然简单，但是一旦变身就会被迫参加假面骑士圣杯战争。如果没做好觉悟，还请不要贸然尝试。3. 剑降鬼，想要变身成剑和降鬼，需要满足一个条件，那就是身体素质10分逆天，至少也要做到徒手打死魔化网的水平。但听起来不可思议，但是这个条件相比较于其他假面骑士已经是很容易能达到的了。你只要在身体各方面都达到人类的极限，就可以变身了。4. 电王，这下有小伙伴要问了，变身成电王不是需要特异点体质吗？而且必须要一魔神附身才能变身。先别着急，天阳峰为大家细细道来。首先是特异点体质，这个其实很简单，毕竟控制时间能力大家都是生来就有的。比如说少睡5分钟，再一睁眼就到了第2天。比如说需要2个月做完的暑假作业1晚上就能完成。巧克力和水饰品真不容易。那么有了特异点体质之后，只需要找到一魔神来附身就行了。不过这一点想做到确实比较难。但是电王好就好在不用一魔神也可以变，只不过缺个代打而已，至少也能听个响。5. W， 想要变身成假面骑士 W， 这个不用想了，你没有飞利浦。不过变不成 W， 还可以变成其他的 W 系列骑士，只要你有对应的记忆体就行了。不过如果自身和记忆体不匹配，那么即使变身了，战斗力会很弱。但是只要能变身，弱不弱什么的其实真无所谓。6. 欧兹，欧兹的腰带有一个特殊效果，那就是会放大人心中的欲望，要么你像因斯一样无欲无求，要么你的欲望达到无限大，否则变成欧兹都会有很大的风险。开玩笑，零欲望很难，但欲望无限大还不简单。好了，现在万事俱备，会丢给我硬币的手哪里去找？7. 四仔，想要变成四仔可就太简单了。首先，请出一个不良少年专属的牛粪头造型，程序员朋友们可以跳过这个骑士了。然后只需要静静的等待学校里的美少女送你腰带就行了。另外，如果你身体素质很好，偶像是李小龙，那么退而求其次变成流星也不是不可以。8. 法爷，变身成假面骑士威萨德的条件就是自身是魔法师，这还不简单。再过8年，阿峰就是魔法师了。各位也只要再坚持几年，然后等到30岁那天，一个白袍魔法师来送你驱动器就行了。9. 凯五，凯五的战旗驱动器可能是对普通人最友好的腰带。如果有机会进入航母冥界，那么千万不要错过变身成凯五的机会。家里有矿的小伙伴也可以直接去商人那里买一个，只要你有所种，驱动器就可以即插即用。唯一的缺点就是每一个驱动器只可以绑定一个使用的人，且不可以解绑，所以正统的方式是不行的。变身假面骑士这件事还得靠自己。10. 埃克赛德，变身埃克赛德就必须体内拥有繃原体病毒，并且通过手术获得抗体。这个条件相对来说也比较简单，大不了自己当个医生，给自己做个手术就可以了，或者你和宝生一梦一样，也可以完成变身。世界で初めてバグスターウイルスに感染した男だからだ。11. B6 的变身成 B6 的系骑士的条件主要有2个，首先是要吸入心灵气体，这个简单，变身假面骑士嘛，做出一点牺牲也是必要的。第2个条件就是危险等级要达到3级，比如前期龙我的危险等级不够就无法变身，想提升危险等级可以靠继续吸入气体或者锻炼提升，实在不行情绪也是提升危险等级的手段之一。不过人类是有极限的，没有特殊情况的话变个兔子坦克就可以了。如果你非要学海哥那样强行提升危险等级，那阿峰还是建议你直接去找费以诺。12. 极狐，极狐现在刚刚播到第4集，各位小伙伴能不能成功变成极狐，阿峰也不好说，但只要参加游戏，那么至少能变成一个假面骑士。但是变身了就必须得参加战斗，阿峰就只能说祝大家好运了，注意离那些弓箭远一点。而且现在有极狐这个挂逼参赛，所以大家最好还是观望一下，否则联合臂王刀你也只是分分钟的事儿。好了，以上就是阿峰为大家盘点的普通人也可以变身的假面骑士，你有什么不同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下期再见。